是你现在就是这个女孩还没找到嘛，对吧？对，现在女孩今天也面了一个整个还 OK，但是我是希望，女生她自己能给我更多她的 create 上面的东西，就是她能创作一个角色出来。不要局限于在我的剧本，因为基础的演技就是基础的演戏，大家都有，都会演，就是照着剧本上一个台词、一个动作，所有东西我觉得都不会，都基本上大家就是能有演技都能演。但是我可能想要说，他能再更 creative，给一些更多的一些可能创作上的东西来，可能所就是说以小细节，也就是说，你这个给到演员的空间更大。我想要更多的东西。对，说实话，对于一个好的演员来说，一个他是更喜欢这样的。是吗？我现在暂时可能没有遇到。没遇到，但应该是吧？就是说，我想，就是说，完全，导演说怎么演他就怎么演的，应该就没有一些自己的发挥的空间嘛，就少一点嘛，对吧？如果你说，我给你，就说你可以自己去揣摩一下，你做一些，更加多的一些创作的话，对，第二次创作，对这个角色的第二次创作，对对，啊，对啊，对啊。所以应该是会吸引到更多的好演员。对，我是这么想的，对，我现在我们通过这个 Zoom 呢，我同时也录了嘛，我也把这个视频我们对话的都录下来了，我也会放到我的那个 YouTube 上面，然后同时会再发一遍，就让更多的人或者说之前也看到你这个 casting 的人再看一次，就是说明白更多，因为你当时发的毕竟是一比个较简单，很短的文字嘛，对，就是可对，能很多演员都会有一些问题，但有些他又没有跟你联系起来，所以的话他也就得不到这种互动。那现在我们这个视频的作用就是，就是你多介绍一下这个角色，然后以及包括这个故事，然后让有兴趣的朋友能够多了解一点。好的。因为我可能就是希望这个演员是能对这个角色作为一个第二次创作，所以为什么我之前的 poster 上面可能讲的不是很清楚，是因为我希望演员能给我一些他的想法的东西，对，所以我没有把框框给框住，你知道吗？那我可能也不会多讲太多，就是我想要这个角色是什么样子，但是我可能会给更多，就是说。让空间去想象，就是大概这个故事是一个什么样的故事，然后这个女主大概会是一个，在什么样的生活，什么家庭上面就是生活啊，或者说就是大概是这样子一个可能一个这个介绍，OK，那我就先从故事开始，不好意思，稍微等一下，我找一下我那个原来那故事简介，原来你那个写的特别简单，就写了对。2行字，对，就关于故事梗概的话，就写的非常简单。也是很简单，你也是有你的目的是吧？不想说的太白了。对，就我不想说大家看了这个角色，然后就说哦，我知道这个该怎么演，就照着那个框就架有演。一个框住了，对吗？对，我不想要这样子的东西。那还是要你介绍一下。对，我现在稍微介绍就是大概这个故事的背景和发生的事情吧。就是我的故事是这样，就是 Sophia 就是可能快就是接近26岁，6岁了嘛。因为可能就是在中国，大部分女生呢，就是到这个年龄的时候，父母就会特别着急她的婚姻状况和谈恋爱的状况。然后 Sophia 呢，就是我的女主，对，然后她也遇到了同样的问题。然后，他身边的朋友也都结婚了，然后他父母都看在眼里，就是非常非常着急他这个就是能否结婚，然后也希望他能快点结婚，所以他父母呢就给他安排了就是很多很多次那个就是相亲，然后他都不喜欢，然后最后一次呢，父母也照着他的要求去找了一个男孩子，
可是多比还是不喜欢，那父母就很不开心了。然后他爸爸呢是在家里是非常强势的一个角色，所以呢他爸爸就是那种会，他就跟他爸爸开始了一对就是争吵，然后就是吵架，他们在吃饭的这个时候开始吵架，吵完架之后呢 Sophia 就是吵不过他爸爸，因为他爸爸就是家里的就是那种顶梁柱，对，然后也是家里的就是那个皇帝一样的权威，对，权威，对，最权威的一个人，所以他吵不过他爸爸，然后他没办法，他生气就直接关了门，然后回房间里面，然后就开始就是说就是开始自己在思考，那 Sophia 为什么会跟父亲顶撞，然后他其实并不是不想结婚，也并不是说就是不着急结婚，他不结婚，他为什么他跟父亲他顶撞，并不是说婚姻这件事情，更多的是因为他父母不理解他为什么不想结婚，就是他父母不去，就是那种不 understand 的那种，就是可能非常 control 型的那种父亲。那然后这是 Sophia 跟他父亲就是吵架的原因。那然后呢，然后就是，然后再就是他是一个什么样大概的性格啊？他就是他，我觉得可以这么去跟他的这个原生家庭有关系，就是他父母从小对他就是那种打压型的教育，所以呢 Sophia 就是那种可能就是有什么想法可能就会被父亲就是这样子就是抹灭掉的那种，因为可能就是传统性那种中国父母就是那种别人家的小孩永远是最棒的，所以 Sophia 他再优秀再棒他都觉得自己不如别人啊，所以 Sophia 是一个非常自卑的一个女生，但其实她很优秀，她之所以自卑是因为她从来就是她找不到自己的优势在哪里，就是她的就是她就是她没有发现自己的就是自己的优势吧，就是她的自己的长处之类，所以她就觉得自己谁都不如，所以她可能在结尾是有个妥协，就是最后结婚了。然后这部戏整个最重要的部分是在他和他是会有一个有一场戏是在那个吃饭的就是那个餐桌上，那一场是一个大戏，是他跟他爸他妈他们三个人之间的一个就是争论，就是他主要是他跟他爸的那个就是对峙和那个反抗是这一部分。然后后面呢还有另外一部戏，再往后的那一部也是一个很重要戏，是 Sophia 的转折，它是一个转折戏，然后那一部是很多的内心戏，然后内心戏和就是对我就很就是所以我需要这个里面会有很多就是说能在表情或者说行为上的一个 creative 的东西出来，然后在那个地方呢，就是他的主要想讲的他的目标就是说想问妈妈为什么女人一定要结婚，然后再就是说就是一个是女人为什么要结婚，然后也是希望妈妈能给她一个答案吧，就是说就是告诉她就是结婚就是去说服她，就是她是跟妈妈一个对白，反正这一段是跟妈妈对白，她问的是问她妈妈为什么就是我要结婚，然后妈妈你幸福吗，就是大概这样的问题，他的目的是想说去找一个 point 然后去平衡自己，因为他已经因为他是这样子，他的工作呢也是就是他工作也是父母找的，然后他自己可能其实也不是说没有努力，但是可能父母就是这种家庭吧，就是那种就是我给你安排的就一定是最好的，就是父母是这种性格的，对吧？那所以他可能就觉得，哦，那我其实就是那可能结婚也是我真正唯一的出路，因为我自己工作能力也就那样子了。我想往后爬，我估计我可能以我这种状态是爬不上去的。那他可能就是说在这一段就是一个转折，所以就是我需要他演出这个转折来。然后对，基本上是这样子。挺有兴趣，就是说想了解最后那个他妈妈给了他答案吗？让他觉得啊，他的回答是让我哦，也就正好就顺着就妥协了。他是这样子的，其实呢，
他妥协并不是说妈妈给了他一个答案，他妥协的原因是因为他看到他父亲，就是说，因为他父亲有心脏病，然后可能就是因为很难他受。刚对，就是他刚刚跟爸爸吵架的时候，妈妈说了一句话，就是你刚刚甩门上楼的时候，你爸爸心脏病又犯了，不过呢还好，不是很严重。缓了一下就好了。那可能这是触动 Sophia 的一个点。那其实，在改变，其实就在最，其实，在那个吃饭那一场，其实父亲就说了一句话，然后这一句话也是触动 Sophia 的心理的，就是说，就是因为先是妈妈说了这句话嘛，大家妈妈都会说那种，哎呀，我们都是为你好啊，希望你能嫁一个人呐，然后怎么样，基本都是这样，对吧？那然后呢？然后再到就是说，就然后他就是 Sophia 就说，那我自己能照顾自己，我不需要别人照顾自己。然后那他爸爸就说了一个非常现实的事情，你照顾自己，你这点工资够照顾你自己吗？这句话很伤人，对吧？然后父亲再说第二句话，你工作都是我给你安排的，你拿什么去照顾你自己？这第二话也很伤，然后呢，再就第三句话就是，你不要闹了，然后不要给我丢人了，就是你能嫁已经不错了，还在这里给我挑三拣四，所以这父亲的每一句话都很重，都戳中了 Sophia 的心理，你知道，因为 Sophia 其实自己，因为她是很自卑的，她自己知道可能真的除了婚姻之外没有第二选择，就是可以养活自己，所以这个时候她有心动了，所以才会有第。下一场，他为什么开始跟妈妈沟通？我为什么要结婚？女人真的除了结婚没有别的出路吗？他去跟妈妈去讨论这个问题，就是说想从妈妈上得到一个答案。但是妈妈就是那种什么样，就是一个传统家庭的母亲，所以她能给到的答案也只是她经历的东西，她看到的东西。可能就算她父亲原生家庭，她父亲也出轨了，然后这个原生家庭也不幸福，但她妈妈容忍下来了。然后这样子，但是那就是可能家庭给他灌输就是要结婚、容忍什么，就是基本上是大概这个一个状况。OK，那这个就比较清楚了。包括，那这个我想问一个，就也跟角色有一些相关的问题，就是你刚才说他是26岁嘛？对。26岁，事实上就是说，现在你讲的是中国国内的故事，对吧？对，那26岁，现在26岁就成了催婚的对象了吗？真的很多很因多为很是多。一般来说，不是说好像30岁了、30几岁了才会觉得，哎呦，你岁数太就大了，你还不赶快就得使劲催，不是吗？没有，并没有，就是可能你接触不多，因为我在国内，就是我也工作了5年嘛。然后我接触的，就是可能除了跟我同龄的，就是我们自己这个圈子，可能因为我的圈子里，说实话，到现在单身的人也不少，然对，后但是也艺都术赶在的去圈年的结话，更婚。加是岁数更加，就是说，单对，身，就结婚的时间会更加迟嘛。对，也是有赶在去年结婚的都有，都是可能也是真的是大家都是快30岁了。然后才决定结婚的，然后呢，但是其实我有看到很多，因为毕竟我们在演艺圈嘛，那遇到很多可能就是不同的家庭背景的人都有，然后很多真的小姑娘，真的是小姑娘20出头就才会着这样。急结婚，就开始着急结婚。我甚至去过，就是你譬如说国内特别火的几个。婚恋网站，对吧？那个婚恋公司，我都去了，我都去了。我 跟你你讲，说那你自边己吗？我去了，对，所我以去了，我自己你去这了。个故事也是你自己的不是完全是我，不完我全知是。道，就是说你深有体会，就你至少有经历一些某一些环节，某一些部分。对，就是父母催婚这个环节是我亲身经历，对，然 OK，好，后。那也就是说，在国内现在就说，跟年龄没有多大关系，可能你从20岁就开始就父母就在催了，就可能不同程度的在催。
没有，其实也可以这么理解，就是说，因为其实我也问了大部分，包括我刚刚也面了一个女生，然后她今年才23岁嘛，然后呢，她就说她父母还没有催，但是呢会旁敲侧击的明白。说一些，就是想了解她的，就是我们叫做个人情况，对吧？明白，所对以对对。中国是蛮有意思的，就你还小的话，哎，不要恋爱，不要早恋，等到一到适龄的时候，所谓的适龄可能就是20岁或者21岁开始，哎，你可以结婚就开始就会去了解，然后就慢慢就会有一些压力了，就对吧？他不是这样子的，就是因为我为什么说20多岁，一个除了说我身边有这些20多岁小女生已经开始焦虑这个问题，然后也有很多就是说我去不是去那些婚介中心嘛，他们就说其实他们会员里面更多的是20岁出头的小女生，然后就已经在开始物色这些男人，因为为什么就是父母最主要就是说你年轻的时候选择多，而且就是。未雨绸缪。对，就是选择多，而且说实话，你像机构里面，他们有更多就是30多岁，他们还喜欢20多岁，想娶的也是20多岁的那些小女生，然后包括就是可能真的就是像我故事里面的一个因素，就是说，真的是女生可能在这个在就是我觉得我不说是性别歧视啊，确实在中国的话就是。工作上面是有很多瓶颈的，是有也不叫瓶颈，就是困难的。对，因为也有很多女生爬得也很快，但也有女生就是很难往上走，都有。那可能就是很多女生是觉得自己在工作上面呢不顺心，就是觉得很难，然后或者是怎么样？因为中国传统思想就是女大当婚，男大当嫁嘛，所以可能选择结婚对这些小女生来说是。第二个出路，也是跟我故事里一样，所以女生觉得结婚是一个出路，所以才有这个对设定在的，那这个故事就多了几层这种，对，故事是比较复杂，然后我故事也只有13分钟，没有办法表达全部的东西，对。那你的就是演员的年龄，你是设定在26，但是小一点，小几岁或者大几岁，看起来就是荧幕的年龄都关系不大，对吧？对，主要是荧幕的年龄可能 match 到25岁、26岁这个样就行，因为我也有面试一个可能稍微30岁左右的女生，但她其实看起来对我来说也是25、26岁的样子。啊，也是没有。对对那哪对怕对。他就是看起来像快30岁也可以吗？就25、26岁看到20、30岁、20岁也可以，这是正常的。对对，正常。譬如说，你猜我多大？OK，所以就是从22岁左右一直到28岁，就荧幕的年龄看起来你都可以。对，我要的就是荧幕，可能是在20，对，就是24到26中间吧。对，然后剩下就最重要的是他有一些就是自己能够发挥的这个能力，你是比较看重的。对，就是我是希望，因为你像我们看每一部可能都比较出名的片子的话，我们都会看到，我们就拿一个是《教父》来说，对吧？《教父》来说，其实我们对就是那个《教父》最大印象就是他的那个坐姿，他是靠在那个姿态，对吧？然后那他的儿子继承他父亲之后，他的坐姿也是同样一个姿态，所以这对我来就是我需要就是有这么一个 ID 的东西，就是这个人。特征的一个东西，然后我们拿中国戏，来《三生三世》，那个杨幂演的那个十里桃花，然后杨幂是一直有一个小细节，她喜欢拿那个扇子，就是拍鼻子这个动作，也是她的一个 ID，我就很喜欢这种小细节的东西。然后周润发也是牙签呐，那个赌神啊，那个牙签也是他的一个 symbol，就是我希望我的女主，因为我的女主真的很重要，她的台词不是很多。所以我需要他在很多这些小细节的地方，给他自己创造一些亮点出来。那讲得很详细了。那个刚，我记得你当时说的是拍摄就一天，是吗？
我对对，就是因为我现在有点担心，就是如果真的演员演技很好，我们一条能过一天是完全没有问题的。但但是是你我，是一个13分钟的片子，一天，这个主角才一天，是。所有的都只有一天，因为我的 location，因为我只有一个 location，OK，只有一个 location，加，嗯。对，在家里，对。然后我现在主要是担心，如果女生演技不是那么好的话。我现在也有跟很多演员说，如果万一啊，就是我们可能要拖延时间，那大概也就是一天半的样子。哇，你好厉害啊！你能控制在一天拍13分钟，你太厉害了。哪怕一个场景，我觉得也是。是吗？因为没有，因为我之前演的话，因为我的女生过戏过得还挺快，所以我们3分钟的东西可能也就一下子就过了那样。13分钟嘛，对吧？现在是13分钟，对对，对对，主要是看，对，看看女生演技，因为刚刚我跟妈妈过台词，就是那一场，我们一下子就过了，就很快就过了，对对对，所以我主要是看演技，真的很重要，对我来说，这当然也看你这个导戏和包括 First AD 的时间控制，所有的团队的能力了。我觉得能在一天拍完的话，真的是很厉害。那其实你在能在一天拍完的话，也是很好的，因为现在疫情期间嘛，尽量减少时间，大家也更加就是说希望是这样的。那我希望你讲了这么多，然后那个看到我这个视频的朋友就会有更多的人了解到这个角色，然后能够踊跃的来去联系那个导演，那个就是我会在后面会放你的联系方式，然后希望你顺利拍摄，谢谢。OK，谢谢。3月9号也很快，然后就下是下周吗？不是下周，还有一周多一点，好的，那谢谢你啦，我们就。今天先聊到这里，希望以后你再拍什么片的话，我们可以继续再帮你去找演员。谢谢，祝你顺利哦。OK，拜拜。OK，拜拜。